出道多年，凭借冷酷的形象受到不少粉丝喜爱。没想到进入澎湖，却有一家餐厅业者没有经过高杰同意，直接用两人合照当广告，让高杰本人罕见动怒，直接留言要求对方拿下照片。对此，业者则低调表示不回应。而三日，高杰再度正式发表声明，透露由民众没经本人同意，把与他的合照当作商业广告误导大众，认为这样的举动已经严重侵犯本人肖像权。他也有与律师联系，将保留法律追诉期。同时，声明中还强调，所有与高杰的业务合作都必须经由正式管道，其余滥用及冒用的广告都与高杰本人无关。希望粉丝不要被误导，也希望之后和大家的合照都是美好的回忆，不会再被拿来滥用。Bye.